Hello，大家好。我们之前去外婆家拿了这个用来改木板的这个锯，我们这边就双人搞的，必须要2个人一起的这个锯，我们拿回来了，已经有很多年没用了。然后今天我们把它磨一下，我们就把那个前2天弄皮的那个木头给它搞出来，干活吧。
我们这个木头下午搬上去。